妈妈对于亦可有没有长远的规划？具体没有怎么规划，我其实，她就喜欢唱歌，就喜欢音乐，然后我也没有要求她去做到什么，就是快乐就好。对，她快乐就好，她快乐我就快乐。但是我特别想知道今天呢亦可的幸福心愿到底是什么，是你自己说还是妈妈说？我说。来，我牵着你，我们上前一步，说出你的幸福心愿。好，我的心愿梦想是想学更多的乐器。好，谢谢亦可。为什么幸福心愿是想学更多的乐器？因为我想了解世界上更多的东西。你知道的，脑海当中知道的乐器有多少种？钢琴和尤克里里之外，你知道还有多少乐器？我还知道木鱼。木鱼。嗯。啊，也算一件乐器。打击乐器。啊。我还知道军鼓。打击乐器啊，还有吗？我还知道小提琴、口琴，还有。在你刚才说的这几件乐器当中。你最想先学到哪一样？是木鱼吗，小姑娘？不是。那是什么呢？我想应该都是最想学的吧，因为我每次见到新的东西都会很好奇。这样的幸福心愿有多久了呀？他其实应该是从学尤克里里开始。对，从学尤克里里是你买的是吗？对啊，尤克里里是也是才去年开始学的，是那个上去了音乐大师课，李谷一老师说，因为尤克里里比较方便携带。他是李谷一老师的学生。没有，我们参加音乐大师课是李谷一老师是校长。哦，他今天的幸福心愿是能够希望学到更多的乐器，我觉得其实内在的心愿是希望能够得到更多的快乐。你们对于他的幸福心愿的解读是什么呢？可能我在乐器上不一定能帮到你啊。但是呢，在你的眼睛上我会帮到你，我希望你呢尽快到我们医院呢，给你查查眼睛，因为像你这种情况呢，我们确实治过一个小患儿，做了角膜移植，效果还不错，希望你呢能尽快的能康复，希望你能有一个光明的未来。谢谢叶老师。谢谢叶老师。这样人见人爱的小阿拉蕾，我们都愿意去帮他实现梦想。刘润游定制旅行呢，也愿意去帮助你添置一两件乐器。既然在舞台上能让你找到快乐的话，我希望你能有更多更多表演的机会，好吗，小阿拉蕾？希望你更快乐。谢谢。小亦可特别的可爱、自信和优秀，也衷心的祝愿呢，亦可的视力呢。肯定会有希望能够恢复到最佳。我们长春康达医院呢，也愿意祝小亦可圆梦，希望他以后生活越来越好。谢谢。亦可，学这些乐器的过程当中，你觉得最难跨越的困难是什么？可能就是要记谱吧。那你是怎么跨过这些困难的？怎么解决的？其实也不是记得，就是靠感觉的吧。他每次一堂课，钢琴课、尤克里里上回来，他老师在上课的时候都是给他报谱的，然后回家他会自己练。我从来没有给他看谱，再给他复习。然后他有时候会忘一两个，他会自己靠感觉会记起来。将来在你学习其他乐器和成长的过程当中，你可能还会因为你眼睛的问题跨越很多困难。但是我相信你完全能够解决，我能感受到你解决困难和调整心情的那种天生赋予你的那种能力，制造快乐的本领你比我们都强，我希望你能够一直快乐下去，我会记住你，好吗？我们是充满正能量。谢谢你亦可，希望你能够完成你的心愿，好吗？好吧。谢谢你来到这个节目当中，来抱一抱，抱抱。好，快乐成长啊，再见。再见。拜拜。再见。